你有多少兄弟姐妹？你跟我上债吗？你说句话啊！我只是想在临死之前多交一个朋友而已啊。所以说，做妖就像做人一样，要有仁慈的心。有了仁慈的心，就不再是妖，是人妖。诶，他明白了，你明白了没有？任何妖精都是妈生的，不同的人是人他妈的，妖呢是妖他妈的。我受不了啦！你妈贵姓啊？看，那是妹妹，叫个姐姐。等一会儿呢，那个姐姐一定会救妹妹的。看，我说对了吧？啊！居然比我还快，你真行！哎呀，悟空你也真调皮呀！我叫你不要乱扔东西呀！哎呀，乱扔东西是不对的。哎呀，我话没说完，你怎么把棍子也扔掉了？月光保护是宝物，乱扔会污染环境。哎，砸到小朋友怎么办？就算砸不到小朋友，砸到花花草草也不好嘛。放手！哦，你想要啊？你想要说清楚就行了嘛。你想要的话，我会给你的。你想要，我当然不会不给你的。不可能你说要我不给你的，你说不要我却偏要给你。大家讲道理。现在我数3下，你说清楚你要还是不要？哇靠！孙悟空！呀！大家都看到了。这家伙没事就长篇大论，婆婆妈唧唧歪歪，就活像整天有一只苍蝇。对不起，不是一只，是一堆苍蝇围着你呀！哇哇，飞到你的耳朵里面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所以我就抓住这只苍蝇，挤破它的肚子，把它的肠子扯出来，再将它的肠子缠着脖子，用力一拉，整条舌头都伸出来，我再手起刀落，整个世界清净了。现在大家知道我为什么要杀他了。真的吗？诸多借口，你根本不想去死。不管怎么解释，也不能原谅你欺师灭祖的行为。姐姐，这是你的不对了。悟空他要吃我，只不过是一个构思，还没有成为一个事实。你有没有证据？他有何罪之有？不如等他吃了我之后，你有凭有据，再定他的罪也不迟了。唐三藏，你啰嗦我早就听说过，不过没想到你竟然这么啰嗦。我给金刚圈要你用来制服这猴子，你居然不用。唉，那个金刚圈尺寸太差，前重后轻，左宽右窄，他戴上之后很不舒服，整晚失眠，会连累我嘛。他虽然是个猴子，可是你也不能这样对他。官府知道会说我虐待动物的。所以说起那个金刚圈啊，去年我在陈家村认识了一位铁匠，他手工精美，价钱又公道，童叟无欺。干脆我介绍给你，再定做一个吧。闭嘴！闭嘴！罪过。现在你们能体会到我的痛苦了吧？